第463集，一见倾心环节继续，女学员们下手可是相当狠的。除了霍雨浩借助学女的优势获得了16道灯光之外，接下来几人虽然没何彩头那么惨，但灯光也没有超过三分之一的。很快就轮到了徐三石，徐三石在第一排末位，再往后两排则几乎都是在第一轮毫无建树的男学员了。何菜头第一次参加这海参园相亲大会紧张，徐三石又何尝不紧张呢？目光灼灼地盯视着江楠楠的方向，对他来说其他16道灯光全灭也没事，只要江楠楠给他留灯就好。徐三石一见倾心开始灭灭，不知道是因为女生们都知道这家伙目标只有江楠楠，还是因为他之前在第一环节时耍剑的缘故，那灯光灭的速度甚至比喝菜头的时候还要快上几分。很快灯光就灭的只剩下两束了，一道是潇潇，另一道就是江楠楠。就在徐三石松了口气，脸上已经开始流露出笑容的时候，唰的一下，江楠楠毅然决然地按下了手中的按钮，但金色灯光瞬间灭掉，只剩下潇潇唯一的一道光束还亮着。徐三石脸上的笑容瞬间僵硬，脸色更是一片惨白，身体甚至还晃了晃。楠楠，你好狠的心呐！徐三石惨叫一声，但他终究还是站稳了身形。另一边，何菜头却是紧张兮兮地向霍雨浩问道：“雨浩，雨浩，潇潇怎么给老三留灯了呀？什么情况这是？”霍雨浩无语地道：“二师兄，你真是关心则乱。刚才四师姐为什么给你留灯啊？当然是咱们自己人要支持自己人了。潇潇也是一样啊，难道他能眼看着二师兄灯全灭吗？”何菜头这才松了口气，但却还念叨着：“三石确实是要比我帅一点，这个……”霍雨浩转过头去，索性不理这碎碎念的家伙了。徐三石惊险过关，但在后面的男生们可就没有那么好运了，狼多肉少啊，男学员的数量依旧超过了女学员一倍以上，在这种情况下就必然有人会被淘汰。伴随着灯光一轮轮灭掉，当这第二轮一见倾心结束之时，还留在场上的男学员之中只剩下了24人，单是这第二轮就刷掉了三分之一男生。令霍雨浩有些意外的是，戴华斌原本灭灯的数量也很多，但最终却是乌峰给他留了灯，确保他能继续留在场上。看到这一幕，霍雨浩忍不住腹黑的想到，这俩人不是商量好的吧？邪幻月可就悲惨多了，他下场的时候还喊着：“胖子没人权呐，没人权！”没有一盏灯眷顾他。第二环节到此终结，24名男学员位置再变，因为数量的减少也改为了一字排开，和对面的17位女生遥遥相对。这一次开口的是张乐轩。经过了前面两轮，相信大家彼此之间也有了一些简单的了解，接下来我们将进入第三环节，二见钟情。这一次众位女生可要注意了，不能再像第二轮那样随便选择了，只要你们选择就要为自己的选择负责任。每一位男生有一分钟自我介绍的时间，自我介绍之后要到我这里来，报上一个你们心仪的海神仙子的号码。当所有男生全部自我介绍结束之后，女生们将开始进行选择，这次选择就代表着你们最终选择。每一位女生都只能选择一次，而且不能反悔。选择之后我们就开始第四环节。众位男生请注意，在你们展现自我的时候，可以同时施展自己认为强大的能力，也可以介绍自身的修为等等，只要你们觉得自己的介绍能够吸引自己心仪的女生就好。
这一次我们要打乱顺序，通过抽签来决定谁先出场谁后出场，以示公平。贝贝脚踏睡莲荷叶，缓缓朝着众位男学员的方向飘来，手中握着一把签号，从左到右进行抽签。对面的女学员们也没闲着，每个人胸口上都开始挂上了一个号牌，代表着自己的号码，彼此之间也重新排列了一下位置。其中霍雨浩所关注的那位还戴着斗笠的姑娘佩戴的是二号号牌。抽签很快结束，霍雨浩这次的运气不好也不坏，抽中了第十一位，在中间位置出场。在这第三环节，先出场和后出场明显都不会太好，先出场的没经验，后出场则容易让女生们审美疲劳。抽到第一个出场的正是在第一轮时站在霍雨浩身边的那位六环敏攻系战魂帝楚青天。张乐轩道，好，第三环节二卷钟情开始，男生们可要好好表现哦，这是你们争取海神仙子们关注的最好机会，一定不要错过了。抽中一号签的学员请出场，记住你表现的地方在双方之间的这片湖水之上，和之前的规则一样，掉入水中就算失败。多谢大师姐。楚青天答应一声，丝毫不耽误时间，腾身而起，身体周围电光缭绕，一闪身就已经到了水面之上。众位海神仙子大家好，在下楚青天。身在空中他就已经报出了名号，两黄两紫两黑六个红环同时闪耀，身体在半空中盘旋一周，第三红环亮起，无数电光闪烁之中，他的身影瞬间消失，只有声音在空中闪烁。今年27岁，武魂电狂暴，敏攻系战魂帝，魂力67级，在速度方面在下自认内院学员中可名列前茅，虽然我不是特别的优秀，但是我却有一颗真挚的心，在今天前来参加海神园相亲大会之前，我就已经决定了，只要哪位海神仙子不吝收留，在下自倾心一生，相伴永远。楚青天一边说着，他所化身的众多闪电在空中竟然突然凝结在一起，合成了一个巨大的闪电桃心，身形闪烁，他就那么从桃心中脱离出来，轻轻地吹了口气，闪电桃心朝着女生们的方向飞去，最终在空中消散，而他也在空中一拧身，电光一闪，来到张洛轩面前，迅速在他手中的纸上写下了自己倾心的号码，然后闪身而起，回转自己所在的睡莲荷叶。整个过程中，楚青天完全显现出了自己的速度和控制力，动作如同行云流水一般，没有半分拖沓。当他回归至所在的睡莲荷叶之时，一分钟刚好到达。身形落下，面不红气不喘，面带微笑的向女生们那边右手抚胸，微微躬身示意。女生那边对他的表现可就不是所有人都认可了。韩若若低声向身边的武明道，这家伙倒是不爱，还谁不吝收留他就倾心一生。明儿你可想好了？楚青天可是茫然不知对面的情况，自觉表现不错的他洋洋得意地站在那里。第二名学员接踵而上，抽到这二号签的正是戴华斌。戴华斌可没有楚青天那样的速度，凭借着自身辗转腾挪就能在水面上纵横自如，始终不落入水中。只听他大喝一声，一层强烈的白光已经从身上迸射而出，正是白虎护身杖，白色的毛发涌出，身形骤然变得高大魁伟起来，身形一闪就冲了出去。白虎护身杖外放，化为一层白色光照，控制着他的身体勉强悬浮在水面上，和之前的楚青天相比，着实算不上潇洒，但在场的都是明眼人，自然看得出在这水面上表现并不是他所擅长的，身为战魂时他的正面战斗力才是优势所在。大家好，我叫戴华斌，今年17岁，
57级前恭喜战魂王，武魂白虎，就这样，谢谢。平淡地说完这句话，他身形一转，已经重新跃回了睡莲的荷叶之上，甚至都没去张乐轩那边报上号码。这意味着他并没有特别心仪的女生，和之前楚青天的表现不可同日而语，简单的过分。霍雨浩瞥了戴华斌眼，却发现戴华斌也正在看着他的方向，眼神冰冷而带着强烈的战意。霍雨浩很清楚，戴华斌其实是有心上人的，就是能够和他施展武魂融合技幽冥白虎的朱露。他这次前来参加海神园相亲大会，有很大程度是要故意来跟自己捣乱才对。不过别看刚才戴华斌介绍的简单，对面的女学员们反应可是不小。戴华斌、邪幻月、宁天和吴峰都才刚进入学院不久，对于内院的老学员们来说，对他们并不怎么熟悉，几个简单的数据就已经令他成为了众女瞩目的焦点。17岁，57级，白虎战魂王，大家都是天才魂师，谁都明白这几个数据意味着什么。以他目前的修为，20岁之前是很有可能突破60级的，而20岁之前能过60级的天才魂师，最终几乎都能够成为封号斗罗级别的强者，甚至还有可能成为超级斗罗。内院的女学员们找伴侣，实力绝对是他们要考虑的重中之重，否则的话，未来自己的丈夫在修为上还不如自己，那种感觉可不怎么好啊。戴华斌之后，几位男学员先后表现了自己的能力，有炫目的魂技，有登瓶渡水的经验表现，年纪大都在25到35岁之间，以魂帝魂圣级别修为为主。何菜头排在了第9位，霍雨浩排在了第11位，而徐三石则比较悲催的抽中了第24位，也就是最后一个介绍自己。很快就轮到何菜头出场了。下一位。张乐轩柔美动听的声音在湖面上回荡，何菜头清了清嗓子，深吸口气，勉强平复了一下自己激荡的心情。这一次他没有再做出什么惊世骇俗的表现，脚尖在叶片上轻轻一点，一层光照瞬间出现在身上，有点像之前白虎战魂王戴华斌的样子，直接凭借护照悬浮在湖面上。但他这可不是什么魂技，而是魂导护照了。悬浮在魂导护照之上，何菜头背后魂导推进器喷发出淡淡的光芒，推动着他那高大壮硕的身体朝着女生们的方向滑去。一边前行，他一边大声道：我叫何菜头，一个很傻的名字，虽然我长得有点着急，但我今年确实只有19岁，是老师救了我的性命，将我带到了16个学院，让我有了今天。我是一名魂导师，也是62级辅助系气魂帝。今天我来到这里只为了一个人，我很紧张，但是我知道说过我不说出来，我永远也不会原谅自己。潇潇，我回来了，我喜欢你，但我这一生从未像喜欢你这样喜欢过一个人。很早以前我就没有了家人，我甚至对他们已经失去了记忆，但我很清楚地知道，在我心中有一个人占据了最重要的位置，那就是你。我真的喜欢你。简单直接，单刀直入，这就是何菜头想出的办法。他在说出这番话的时候始终是低着头的，不敢去看对面的潇潇，但他的声音却很坚定，双拳握得紧紧的，黝黑的面庞有些涨红，额头上更是大滴大滴的汗珠滚落。全场一片寂静，在全部已经出场的9名男学员之中，唯有何菜头在介绍中直接向一位女生表达了爱意，执着而义无反顾。喂，又撞上了。突如其来的声音将低着头一直通过魂导推进器前行的何菜头惊醒，他一抬头才看到
自己都快要撞到女生们这边了。对不起，对不起。他忙不迭地关闭了混导推进器，身体还摇晃了一下。幸好他释放的是物理防御混导护罩，只要护罩还在，就不会掉入水中，不然还真难受得很。